哎，听说了吗？嗯，董事长的外甥要到咱们公司上班来了，人家可是从国外刚刚留学回来，有可能是董事长的接班人。董事长还有外甥？没听说过呀。爸，这是我们高层知道的消息，你这种普通职员。您好，请问这是企划三部吗？我是新来报道的职员，白马帅。 Wow! 很多人有难。上班时间可以睡觉吗？这就开始视察工作了，敲打基层。哎，Jennifer，我是企划三部的 Simon。对，关于 Q 一的市场调研呢，我已经收到你的 report，但是还有一些 questions 需要和你 check check。 啊对对对，你在办公室等我，我们可 wait for a moment。上班时间干嘛呢？哎，姚总监，我想请问一下，咱们一定是要用双语跟客户沟通吗？嗯、呃，夹中文夹英文的比例大概是多少？如果我不用英文，用法语可以吗？连总监都敢讽刺，啊？都行。淑非。 我现在上去找你，我心里有点屎。欢迎入职，谢谢。我吴科长居然主动跟他打招呼、啊。您好啊，李。 组长，我是白马帅，今天第一天上班啊。部长让我跟您多学习，有什么不懂的就问。请问组长，您这是要去？啊，我喝咖啡啊。我在职场书上学过，一般这种事情都是新人来做的，这点小事就交给我吧。对了，早上您在公司门口也给我上了宝贵的一课，这些我都会好好记得的。 转门，完了完了完了！我这个组长怕是当不成了。嗯、你你别笑你自然一点，<好>自然一点。耶、嗯，董事长。<Yeah> 对呀、啊，这张。哎，组长好。<laughs> 啊。 这就是你刚才说的前辈啊！嗯，啊，刚才说什么了？你叫什么名字啊？李千人，鸡娃娃，我记住了。来来来来来，这这这这可以笑你你在前面，可以笑得灿烂一点。对对对对，OK。 他们真是个温暖大家姐，来来來,来，我们一起拍一张，可以可以。不叫上我吗你不？不是，那不是，那我这边挡<我>你，我那个手……哎呀，他们<光>这是在故意排挤我呀！我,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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你怎么高了，往再低点、啊。不是你这样把它卡住。李所长，他叫我了，他叫我的，这是原谅我。来了，来，麻烦您帮我们拍张照，谢谢。来来来来。来来 嗯，耶！哎、yeah, yeah.，一二好，行了吧？哎，记得发给我，回头发给大家啊！家好,好,好,好，好，谢谢组长。那个，白先生啊，早上的事儿呢，是我考虑不周啊。嗯、那个，组长，嗯，别动。哎，麻烦您拿着这个咖啡，我拍张照啊。 呃，咖啡再上一点，一点啊，再高点。呃，脸旁边。哎，可以可以，高一点。这是要还原作案现场。在在、啊、旁边。啊，这下部长交给我的任务终于完成了。谢谢组长。啊。任务。 通过为期一上午对各种拍摄环境和不同拍摄对象的实测，对这款新产品的镜头功能评测如下：一、镜头拍摄人像时比较柔和，内景补光效果突出；二、当前置有物品遮挡时，自动对焦效果还待加强；三、拍摄六十岁以上老人时有些许失真。部长，您交给我的评测任务啊，我完成了。 不过六十岁这个人群在我们公司太难找了，我费了好大劲儿，才在顶楼的电梯里面逮到一个。你是怎么逮到他跟你一起合影的？嗨，是这样。 我觉得我们公司的同事有个不好的倾向，他们好像都很嫌弃这个老人，都不愿意跟他搭一趟电梯。 这是一款高发新产品的成像功能，能麻烦您帮我合个影吗？啊、嗯，不好意思啊，没关系。来吧，谢谢。<laughs> 来。小、哎啊、白、啊，你跟我们高发集团真的没有半点关系吗？没有。你真的就是一个普通的员工？真的。你家也不是什么资产好几亿的富豪。好几亿。 白董，哎，哦，白董，来奖杯，恭喜啊，白董，成样了。哎呀，我是自愧不如啊。我，不过白董最近有烦恼啊，听说贵公子打死都不去自家的飞马集团上班啊，不知道在哪高就啊。 哎，说起我这个儿子啊，真的挺烦恼的。你说他这家里边市值三百个亿的飞马集团，他不去继承，非要跑去那种又小又破，完全看不出来有什么前途的地方去上班。<laughs> 好姐<起>，不是，<laughs> 拿呗好的，主席。 欢迎来到企划三部啊！我们企划三部的作风呢，就是有事儿组长扛，加班组长先，组长累断肠，组员早买房。哈哈，照理说呢，我也应该是个组长了啊！你叫我一声李组长也没毛病，但是我这个人比较低调，叫我李哥就可以了。好的，李哥，好好干。各位同仁，现在我宣布，从今天开始。 李天然同志的职位正式升为副组长，向吉组长汇报工作啊！那个思思，来来来来来，给大家介绍一下，从广告部调来的新组长，范思思。呃，大家好，今后请大家多多关照。嗯 看看天然，看看，嗯，大家看看，高兴傻了，确实是压力大，又要带新人，又得跟新组长交接工作，肩上的担子很重啊！天然啊啊，思、啊、思，以后坐在这儿，这是你的工位。让我们大家再次以热烈的掌声欢迎范思思组长加盟我们的团队，欢迎，继续工作。 啊、好的，部长慢走。潘组长，有事您说话啊，我坐那儿。啊，啊、好，谢谢。李哥、嗯。哼，空降组长，我倒要看看你能蹦跶几天、哎。部长，哎。 你是咱们部新来的那小马，是啊，来坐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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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坐看一看我这电脑，我不知道这个电脑怎么了，最近老开不了机、啊。OK，可以呀、啊，小马啊，哎，新的产品测评报告，拿回去仔细看，一定要特别认真，有很多关键的信息节点，嗯。 大致的情况了解了，放心吧。行，部长、嗯。什么时候蹭不了呢、啊啊？他真是董事长外甥啊，这不明摆着的吗？有这么明显吗？们这个西装，真好看、啊。还可以吗？嗯，好看，还行哈。好看，好看，你的也好。你看他跟于部长聊天的时候，身体语言那么放松。 这说明对部长的权威毫不在意啊！那他到底在意什么呀？不知道。哎呀！哎，大哥，你这个样子摆成这样，我怎么回去啊？哦哦，你住这上面是吧？那你不着急的话，稍微等一下呗。我，我这，我我看起来很闲吗？ 大哥，你这话说的，我们大家都是打工人，对吧？只不过在不同的工作岗位，把自己的工作做好就好了嘛。我我平时在公司里面带新人要我来，伺候领导要我来，怎么一到提组长的时候，一个两个都让我再等等？我能不知道加班难受啊？你以为我喜欢加班啊？啊？我不知道回家坐在沙发上吃着外卖打游戏好啊？我，哎怎么？哎哎，你别这样啊！ 你这个属于碰瓷儿啊！我告诉你啊，哎，呦，你你你这样你这样没劲，我没有骗你，我真的。啊，你看啊，但也没人看见是吧？啊，你这样不对啊！我跟你说啊，都有监控的，可以调的啊。哎，嗯，哎，第二十八家快递，咱楼的快递怎么这么多？呀？ 快递小哥确实不容易啊！谁呀？那个，你那快递给你放门口了，你给个好评吧、啊，挺不容易的、啊。 你说呢？我也应该是个组长了啊！你叫我一声李组长也没毛病。李天然同志的职位正式升为副组长。 新组长范思思，呃，大家好，今后请大家多多关照。李天然，加油！我能，我行，我可以，我要走向成功。哎，早啊，天然。 早上，天人。早。早上，早。早，吴科长。早，季组长。哎。早，范组长。早。早，李副组长。First Blood。李副组长。Double Kill。你不上来吗？快点呀，李副组长。满了，你们先上。这儿还有位置呢，李副组长。满了，满了，满了，你们上吧。那我们先上去了啊，天人。嗯。那再见啊，李副组长。 Triple kill，Ace，多少借口。天然，迟到了，绝对没有吧？我准时到的楼下，我只是没有赶上那班电梯。我认为凡事呢要从自身找问题，不要总是找理由。你看人家范组长，从来都不会找借口。 早啊，李副组长，你的咖啡。哎，小白，你不觉得四个字很拗口吗？要不咱还是改回三个字比较顺口一点，怎么样？我懂了。副组长，你的咖啡。没事了。范组长，你的咖啡。谢谢。客气。 组长嘛，又不是终身任命，那还不是谁表现好谁当。就你这表现，你等着下岗吧！我。 看于部长心情不错、啊，要不然我这就把企划案给敲定了吧。哎呀，你敲也是白敲，你门都没找着呢。哼，今天我就要让你看看，应该把我李天然放在什么位置。放什么位置？你放地上呗。嗯、范组长。行了行了，我自己出来取吧。真是的，这个外卖骑手。李副组长，你刚刚一直看我是有事儿吗？ 啊，没事，我就问问你有什么要帮忙的。那你出去帮我拿下外卖吧，啊、谢谢啊，李副组长。上班时间我专心提案，而你却在点外卖。对不起，范组长，这就是我们之间的差距。看，迟到，等着挨批吧。 天的戴墨镜，以为自己明星啊！哎，<诶 S 1> 墨镜是白天戴的，这是要作死吧范组长怎么这个点才到啊？<是 S 2> 我们广告部很忙的，向来都是卡着最后一分钟进会场，习惯了。火呀！我离组长又近了一步了。范组长刚来咱们企划三部。 还没适应咱们的节奏，慢慢适应。啊，提案，谁先来？谁先来？我呀。那我就开始了。我的提案源自于。 生、嗯，你们小心摄上狙击啊！我跳，我再跳，哎嘿，走位打不着，漂亮！我捡到八倍镜了，安上，来对狙！我有八倍镜，谁怕谁呀、啊？狙击枪，我再狙击枪！为什么、啊？为什么八倍镜放大八倍还打不着？为什么？ 抄袭我之前的提案，余部长一定会大发雷霆。为什么？因为手机屏幕太小，放大八倍压根儿看不清。所以你的建议是？我的建议是研发一款大屏手机，多大？比高发派的再大一点儿。 你要问我高发 Pad 怎么办？我的建议是，研发一款迷你。啊不，我的建议是，高发 Pad 直接停产吧。方弄方弄调回广告部，快，方弄发弄调回广告部。 成范组长，了不得！老于，我跟你说，你最近可真是胖了，你这个手机放在脸旁边，跟块手表似的，你知道吗？ 那么夸张吗？啊，从今天起就吃素吧，啊，好好减减肥。<laughs> 举着派那小朋友，别呵呵乐了，说你呢，你看你瘦的，你举着个派，那个脸都挡的没了，<laughs> 快吃东西，快吃，吃饭别说话。